我们介绍一下 ATE200 传感器在净柱头的安装方法。安装之前，首先核对传感器标签的组号和接收单元组号一致。打开传感器的开关，传感器指示灯闪烁两次。我们根据净柱头的大小，将传感器的表带扎成合适大小的环。多余表带可以剪去。我们将制作好的传感器安装到净柱头，并推到底部。传感器安装完毕。